咳嗽不全是肺的问题。大家好，我是中医大夫。咱们首先说呀，咳嗽呢，大多是因为上呼吸道或者是肺的病变引起的。但是有些病人呢，久咳不愈，并且呢还伴随着其他症状，那就不全是肺的问题了。进入这个冬季呢，几轮的支原体呀、甲流啊等等这些感染，有些病人发病期、急性期会出现咳嗽，那么在后边恢复期也会伴随着长期的咳嗽。那么急性病后，这种慢性咳嗽，它可能会持续1-2周，甚至1个月。那这种呢，一般还是在急性期，肺气、肺阴损伤了，叫肺的气阴两虚。大家呢可以去吃一点，比如说养阴润肺的药物啊，或者有类似这样的药物，它能够呢补益肺气，来滋养肾阴，治疗这种急性病后的这种慢性咳嗽，以虚症为主的。那么《黄帝内经》讲呢，五脏六腑皆令人咳，非独肺也。意思就是说，其他的脏腑功能的失调也会引起咳嗽，这样大家就不一定能清楚了。咱们比较常见的肝气犯肺。或者呢，肝气郁久了之后就会什么呀？郁而化火，叫肝火犯肺。这个时候我们光用一些止咳化痰的药，觉得效果不好。那么这个病人，咱们辨证看，他可能会有急躁易怒啊、口干口苦啊、两胁胀痛啊。那这个时候呢，就要加入疏肝、清热，加入这样的药物，把肝火、肝气给它梳理好了，肝火降下去了，它就不咳嗽了。那么还有一些中老年女性会出现什么呀？会出现咳嗽的时候遗尿，叫膀胱咳。肝属于五脏，膀胱属于六腑嘛，叫膀胱咳。这个时候的病人会出现咳嗽伴着遗尿。那这样的时候，大家注意，膀胱和肾互为表里。那么这个时候呢，不光要止咳，还要补肾，通过补肾来做精止尿，这样呢，遗尿呢才能够治疗。而且大家要了解，中医讲呢，肺和肾是什么关系啊？一个是属金，一个是属水。当肺肾都虚的时候，就会出现咳嗽遗尿，叫肺肾两虚。那么这两个脏器有啥关系啊？金和水有什么关系？中医理论认为金能生水。为什么说金能生水？古人发现呢，在这个金属的表面会凝结水珠，所以当出现肾虚的时候，我们中医大夫也会适当的给这个病人补肺阴、补肺气，这样呢起到了1+1大于2的效果。所以出现了咳嗽遗尿，那么我们认为呢，病人是肺肾两虚。这个时候呢，给他补肺气、补肾气，同时呢，再加一点止咳的药，这样这个病就得到治疗了。还有呢，叫大肠咳。这样的病人会出现什么呀？就更尴尬了。咳嗽的时候会出现排便控制不住，这说明啥呢？中医理论认为肺与大肠相表里。所以，无论是出现了排便的控制不住，还是便秘，我们都会从肺来论治。除了用一些大肠的用药、脾胃的用药，我们还会从肺来论治。那具体的治疗呢？那么如果出现了肝气犯肺或者肝火犯肺，我们一般会选用一些清肝泻火的药。那最常用的就是龙胆泻肝汤了，加上二陈丸。如果是肺肾两虚的话，我们一般会用督气丸。这个药呢，药房也有卖，但是比较少见。实际上就是五味子加上了6味地黄丸。如果这个病人肾阳虚弱、腰膝酸软、怕冷，我们可以在汤剂中加入巴戟天呐、桂枝这类药啊，也可以用金匮肾气丸来治一治看看。如果是这个病人有便秘的话，我们一般会加入桔梗和杏仁。如果是控制不住的话，我们一般会加桔梗和生麻。同时呢，再加一些补脾健胃、涩肠止泻的药。这样呢，五脏六腑的咳，我们通过辩证就把它说清楚了。如果你有相关的症状呢，也可以发给我，我帮你辩证分析。